姐妹们又来吃这个爆酱香葱葱小面包了，看哇，里面满满的都是酱哦。这个面包的话就是爆酱酱多多，超好吃。两侧的话就是肉松，然后上面的话就是香葱。每一个都是酱多多，这不就是酱多多小面包的小平替吗？一点都不干巴，很湿润，很油润的那种。到手是8个，我是这样的2个。就像就溢出来。随便开一个，都是满满的酱。香葱味很浓郁，就像我们小时候吃的那种老式香葱卷的味道一样。就满满的酱。它里面的酱是那种咸甜口的哈，所以它吃着没有那么腻，不是纯甜的。看，外面是香葱，真的很好吃，然后两侧就肉松。平时来点这种小面包当早餐吃，热量也不会太高。